当我们在播报新闻的时候呢，我们在播一些片段的时候，我们通常都会去泡一杯咖啡，然后再回来。开玩笑，我们都是在对，我们都会在那个直播室里面随时准备这个待命 stand by。当然，我们很多时候都是在可能听导播的一些指示啦，说下一则是报什么哪一则新闻。不过呢，如果是非常非常长的现场，比如我们的大选，我们8个小时直播，我才上1次厕所哦。我上0次哦，因为我要领他哦。观众朋友晚上好。不是我先讲吗？欢迎收看晚间新闻。好没有默契哦。如果主播口误的时候啦，是怎么样去处理呢？像是你曾经有发生过，对不对？报晚间新闻的时候都有2个人嘛，所以我们所称的是一个男一个女。跟他报的时候我就是女生，如果跟很像王真或文被报的呢，我就是男生。所以呢，有时候我会精神错乱。那一天就发生了，观众朋友晚上好是男生说的，我忘了说。然后一起说了，一起说，然后撞话啦。所以呢，大家看新闻的时候呢，要切记哦，是直播哦，所以什么事情都能发生。你有碰过吗？我有碰过哎，这不都是你的？通常我们在播报新闻的时候都会有 iPad， 然后呢10点新闻的时候我们有一台这个笔记型电脑吧，在我们前面。只是我们在边播报的时候，我们的手指是同时在动的，所以说你一走神的话，你可能就忘记跟上那个提词机的那个文字就不对。我们的那个主播台下面会有一个叫做 cough key 的，所以如果我们要咳嗽的话，我们就按那个，导播就会进片，我们就可以咳嗽啦、打喷嚏啦等等，或者是聊一些八卦也会把它按。以上呢就是我们主播在播报新闻的时候呢所碰到的一些这个小小的问题。当然，如果你有什么任何的问题或者任何的这个评语想来告诉我们的话，也可以在下方留言。欢迎留言，欢迎问问题，拜拜。